这个梅干菜烧饼比外面卖的好吃太多太多了。这个梅干菜的配料表一定要看一下啊，很干净很干净，很多粉丝买过的啊，是不是没有沙？泡了之后稍微的洗一下，很干净的。温水泡的时间就是可以缩短，冷水泡的时间就是拉长。如果你不着急，你就用冷水去泡。炒这个肉末有一个技巧，你把它成坨的话，就先用这个小火去给它慢慢的炒散。看这个肉末全部炒散之后，来把火给它开到一个中火，用这个中火再去炒这个肉末。肉末的油脂炒出来之后，不需要炒太焦啊。我们这个是做梅干菜饼，千万不要把这个肉炒太焦。沿着锅边来一点点我们的花雕酒、姜末，简单的冲洗一下，挤干水分倒进去。你给它在锅里炒一下梅干菜，它会更香。调味放一点糖、胡椒粉、盐适量，放花椒粉、五香烧烤辣椒面儿，再叠加一点刀口辣椒面儿，2个辣椒都很香。复合酱油，不管是你包包子还是做那个梅干菜烧饼，都很好吃。这个臊子用这个手抓饼来包，提前把手抓饼拿出来解冻啊。我用的是小黄巷的黄油手抓饼。这个臊子一定要铺的多多的才好吃，不要舍不得。铺多了之后，你把边缘的皮子给它往中间一提，折起来，给它压成饼就可以了。想让这个饼变得大一点，你就用一个擀面杖轻轻的擀，但你擀的太薄它会破啊。烤盘上面一定要垫一个可以进烤箱的纸，不然你等一下烤出来那个饼会粘在烤盘上面。我用的是空气炸烤的模式啊，然后我来教你们调温度，温度调到我这个是200度，先给它调到180啊，180在这儿，然后时间我们先给它烤20分钟。烤到10分钟的时候，我们就给它翻个面。烤完20分钟，再调个10分钟，200度烤一下。烤得好香，给它切一下。这样，嘎嘎好吃，好好吃啊！这个壳酥脆到掉渣儿，里面的馅儿太赞了。